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来到网络课堂啊！这里是 F5 的基础课。那么我们学习到了 Part C Budgeting and Control 预算控制这个大部分啊。我们现在讲解的呢是 Advanced 高级的差异性分析。那么回过头来看一下我们整个这一部分的结构哈。那么差异性分析呢，它是属于我们 Variance 高级的 Variance 这一部分。OK。我们说啊，一共要讲三种高级的差异性分析，对吧？我们在上面的课程当中呢，见到了针对原材料的配比差和产出差，叫做 mix and yield 啊，说考试的概率呢比较高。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这一节课呢，要讲到的第二种高级的差异性分析，它是针对 sales， 针对这个销售行为进行的哈，叫做 mix and quantity。mix 呢，我们仍然是指当你有多种产品销售组合的时候，多种产品同时销售的时候哈，如果你这个配比发生了变化，比例发生了变化，我们称为 mix。 那么这个 quantity 就是指我们的销量啊，它指的是在你既定比例的销售组合下边，你真正的销量和你原来那个销量本身发生了变化。好的，那么我们在这一块当中呢，也会配合大家来看一道啊，11年的一道题目，但是整体上来说，这块考到的概率相对，大题的概率相对是比较低的啊。好吧，我们来看了sales mix and quantity。 OK， 那么我们先来说啊，做基本的差异性分析的时候，这个销售的差异呢，我们也是分成了价差和量差，对吧？我们之前都复习过。好，那么在这儿的高级差异性分析啊，又是把量差的这一部分我们来进行拆分啊，把它拆成了 sales mix 和 sales quantity。 OK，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在这儿先来给出啊比较正式的关于这两种差异的解释。第一个 sales mix variance， 这个配比差指的是什么呀？ When the proportions of the various product sold different from the budget， proportion 比例占比，对吧？它和我们讲原材料的配比差差不多，非常相似，就是它实际的这些产品组合当中的产品哈，它的销售比例和你之前预算的标准比例有差别。好，然后第二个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这个销售的量差我们叫什么呀？ shows the difference in contribution 或者是 profit because of a change in sales volume from the budgeted volume of sales。 它指的是在你既定销售比例，既定的原来的那个销售组合的比例不变的情况下，你真正的销量所发生的差异。当然了，我们所有的这个差异它都是要用货币价值来表达的，所以呢它最终啊也是反映在贡献啊或者是利润上边。如果你对于第二个在这儿不太好理解的话也没关系，我们稍后还会配合小题目来看一下啊。这里那我们这边给出来的是一道演示例题，叫做布丁公司。这个公司呢，它生产两个产品，一个叫做 Sticky Toffee Chocolate， Sticky Toffee 好像是那种太妃糖之类的啊，就这样。好，然后给到的预算的数据呢，你看两类产品它的 sales unit， 这是它预算的，也就是标准的销售比例。所以看到这儿我就知道了，它标准的销售比例是8:9，对吧？哈，好，后边呢给到了总价成本、总的利润，最后边给到了一个 profit per unit， 那就是我们的 standard margin， 标准的单位利润啊，4块钱和2块钱。那你看到之后你会发现，这个 toffee 比较赚钱，是吧？它的利润空间比较高啊。好，下边 actual 实际的数据啊，给了600个单位的 sticky toffee 和1200个单位的 chocolate。 如果你看数据敏感的话，其实你已经发现问题了吧，对吧？我原来的销售比例是8:9，基本上是1:1了，而且这里边 toffee 的 margin 利润空间比较高，但是我看到实际的销售情况，这是多少啊？600:1200，对吧？这个销售比例接近1:2了，而且谁卖的多呀？ chocolate 卖的多， chocolate 是不赚钱的，它的 margin 是比较低的。所以我们最后去看啊，分析出来的 mix 和 quality 的差异是不是说明了这种问题。好，在下边 the company management is able toControl the relative sales of each product through the location of sales effort。 最后一句呢就说了，公司我们假设哈，
公司能够调整它在市场上面的这些预算啦，包括我们的 promotion 啦等等，来控制我们具体的销量啊，这就是一个假设。好的，那么我们的要求看看，首先呢，咱们把它的 volume profit variance 啊，就是 volume variance， 就是 sales volume variance， 这个销售的总量差。这个量差为什么要带一个 profit 呢？你如果还有印象的时候哈，咱们在前面复习那个基础的差异性分析的时候，我们说了 sales 的 volume 它最后是要乘一个 standard margin， 对吧？这个 margin 呢，可以用利润，也可以用贡献，这个取决于你是用了吸收成本法还是边际成本法，对吧？它在这儿带了一个 profit， 那表示的什么呀？这个地方的 margin 我们用的就是标准单位利润，也就是题目当中给的4块钱和2块钱啊。好了，我们把它算出来之后呢，然后再进行二次的拆分，算一下 mix 和 quantity， 顺便来验证一下是不是这两个差异组合起来就是我们的总的量差。好，来，我们一块儿来看它的答案啊。首先 A 小问的这个总量差，你还记得怎么算吗？我们稍微的来回顾一下啊，我用最简单的方法，咱们走一个小的田字的矩阵，对吧？在这个小矩阵当中，量差是哪个区域啊？右下角的区域。要算右下角的这个区域，通常我们的做法就是用整个下边的这一行减去左下角的误差区间，是吧？那么怎么表达它呀？这边就是我们的 standard 写个 M 啊，standard margin 标准的 margin 标准的单位利润，下边呢就是我们的量，这边是预算的销量，这边是什么？是 actual 实际的销量。所以做法呢就是用 standard margin 乘以 AQ 减去 standard margin 乘以 BQ，或者你也可以 AQ 减 BQ，也就是实际销量和预算销量的差，销量的差，量差，然后用标准的 margin 单位利润来衡量它，对了吧？啊，好，梳理下来了。那么这里面的答案非常简单，你就自己详细的去看一下，我们只是大致的来说啊，来说。好，那么 sticky toffee 呢，原来按照预算应该卖800，是吧？我只卖了600，那么等于少卖了200个单位，少卖的这200个单位已经给出来了是 adverse 啊，乘以它的标准的单位利润4块钱，800 adverse，没问题吧？好吧。那么这边的 chocolate 也是一样的，按照预算应该卖900，但是你实际卖的多，卖了1200，卖超了，所以是300的 favorable，用两块钱的标准单价来衡量它 favorable 的。那么总的量差是要把这两个结果加起来哈，600的 favorable，800的 adverse，那当然还是一个 adverse，还是一个 adverse。所以我就说，刚才咱们看题的时候，你有没有很敏感的发现？公司的这种销售的战略调整是好还是不好啊？我们单从销量总的量差这边来看的话，它不是特别理想。也就是说，我们利润空间比较低的巧克力卖的比较多，而真正更赚钱的那个 toffee 太妃糖吧卖的比较少，是吧？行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拆分，拆分这个地方第一个呢，我们要算的是销售的 mix，销售的配比差。它的计算方法跟我们上节课的讲的原材料的配比差和产出差逻辑是一样的。你想一下啊，我们上节课讲原材料差异的时候呢，我们给到了三行数据，第一行是 AQ at AM，也就是你实际的投入量按照实际的配比。那么在这儿呢，就是在我们这里啊，这里 D 的 mix 就是实际的呀，你看。Actual sales, actual mix，对吧？是我们实际的销量，按照实际的配比，就是实际的，就是这个实际的。你也可以把它写成 AQ at AM，可以吧？这个具体的数据呢，600个单位和1200个单位，总量一共是卖了1800个单位。好，然后我们之前学原材料那个差异的时候，第二行写的什么？写的是Actual quantity at standard mix, AQ at SM。AQ 就是说你实际的这个总量，实际的这个总量1800，如果按照你的 standard mix 标准的配比，标准的配比是8:9，你记得吗？标准的配比是8:9，按照8:9去拆分的话，它应该是多少啊？
这个847和953它是在上面做了一个小的 working， 把它拆分出来的，拆分出来847和953总量也是这个1800，对吧？好，那么我横向去比它的差异啊，哦，我在这写一下吧，这什么，这是 actual quantity at standard mix， 其实就是我们前两行。好，那么我们横向去比一下 Toffee 这种产品呢，在实际销量的前提下，按照原来的预算的比例，我应该卖847，而事实上我只卖了600，卖怎么样，卖少了，这个差额247是 adverse， 卖少了 adverse。然后这个差异我们是要用它的标准的 margin， 在这儿呢，标准的 margin 4块钱来衡量它的，把它算出来啊，结果在这儿988 adverse。 OK， 继续。然后我们第二行看到 chocolate， 这怎么解释啊？在实际销量的情况下，按照预算的配比，我应该卖953就够了，而我事实上卖多了，多卖到多少，卖到1200，卖超的这247是 favorable， 也是247，因为总量是一样的嘛，对吧？卖超的247是 favorable。 好的，那么这块的差异呢，我们是要用它的 margin 2块钱来衡量的啊，算出来的是494 favorable。 那我把它整个加起来的话，它得到的结果肯定是 adverse， 肯定是 adverse。 其实这两个产品它的这个差量是一样的，一个是 favorable， 一个是 adverse， 一个卖多了，一个卖少了。然后这个 margin 呢，贵的那个是4块钱，便宜的是2块钱，所以最后刚好是差了一半出来。好，那么结果大家都会算，看到这儿就说明到什么问题啊，它已经和我们前面算总量差的时候呼应起来了，对吧？也就是说在总的销量1800个单位的前提下哈，在这个1800不变的前提下，我这个利润空间比较低的巧克力卖的反而比较多，而更赚钱的那个 Toffee 我卖的比较少。这种行为是否明智，我们就单看 mix variance 这里看到的它是不明智的，它的总额还是亏的，还是亏损的啊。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它的 quantity variance。 quantity variance 是什么呢？这边的 actual sales standard mix， 这就是我们刚才写的 AQ at SM， 是吧？那么我们还要再补充最后这一列，最后这一列也就是我们前面算原材料差异的时候的第三行，什么来着？ standard quantity at standard mix。 哎，你看到我把这些都写出来了，你再翻着看看我们前面讲那个原材料的高级的那两组差异，你会发现其实它的做法是一样的，一模一样，是吧？啊，好的。那么 standard quantity 预算的销量， standard mix 标准的配比，那其实就是我预算的数据，就是我预算的数据800跟900。对了，好，那么我现在去对比找其差异啊。 Toffee 这里面呢，它表达的是什么？表达的这两个数据的差异是什么？是按照我们标准的8:9的销售的比例，按照预算，我们预算的总销量是卖800个单位就够了，而实际上呢你卖了847。好，其实这个是卖的更多的，已经是卖的更多的了。然后接下来再说 chocolate 啊，就是按照预算的标准的比例8:9，对吧？按照原来销售组合的比例8:9，那么按照预算我应该卖900个，而我实际卖了多少啊？卖了953，它也是卖的更多的，也是卖超的。好，然后这两个差额都乘以各自的标准的利润，得到最后的货币价值的差异，全是 favorable， 加起来呢总的也是 favorable 294。算完了吧？好，算完了啊。到下面我们把数据来给它汇总一下，连看看它表达的这个含义。我们在前面第一个小问的时候把总的量差给算出来了，是200 adverse， 是这样吧啊。好，那么我们刚才又拆分着去算了两个单独的高级的差异，其中的 mix variance 是494 adverse， 我们解释过了，说明什么？说明你那个赚钱的 Toffee 卖的少，不怎么赚钱的 Chocolate 卖的比较多，虽然卖的多，你总体上来看还是亏损的。 OK， 那么我们刚刚又算了一个 Quantity Variance 294 Favorable， 它又说明什么？说明的是总量，纯的销量，对吧？也就是你这个两类产品总的销量其实都已经超过了原来预算的那个销量，卖的是更多的，但是又如何呢？总体上看来还是
adverse， 也就是说即便你卖的多，但是你那个便宜的不赚钱的巧克力所占的比重太高了，所以导致最终的这个结果还是亏损的。对，就是要这样的一个结论，听懂了吗？我们再来说一遍啊，这里面说明什么呀？虽然我两类产品卖的这个销量都超过了预算，但是我这个利润空间比较低的巧克力，它的销量占比太高了，对吧？以导致我最终的这个结果没有达到预算的标准，以导致我最终的结果是不理想的啊。 OK， 行吧，这样。那么这个前面的计算啊，如果你觉得我还不是特别特别的熟悉，老师你能不能带着写一下？能啊，当然能了。看吧，给大家留了一个空屏哈，咱们自己来算一下，其实特别简单，就跟前面的原材料的计算，原材料的高级差异啊，完全一样。怎么写来着？第一个是Actual quantity at actual mix， 对吧？第二行是 actual quantity at standard mix， 第三行是 standard quantity at standard mix。 然后这两类产品呢，这边呢我们写成toffee， 好吧，这边是 chocolate 啊，然后这边是 total。 好，然后第一行是什么？实际的销量，实际的配比，那就是实际你卖了多少。题目当中给的是600和1200，总量呢一共是卖了1800。第二行，唯独第二行是你要稍微带着来算一下的，我们在前面当中的 working 也把它给算出来了哈，847和953，对吧？这个总量也是1800。好，备注一下啊，这个 standard mix 是8比上9。然后最后一行更简单，最后一行这个 standard quantity 你都不用管它了，不用管它了，因为我们销售这一块无所谓实际的产量是多少，对吧？所以就是我们预算的数据。所以最底下那一行呢，预算的总的销量按照预算的配比，那就是预算的具体的这个数量多少来着，800跟900，是吧？总量是1700。好啦，我们还是完成这三行的准备工作。那么前两行对比就是 mix variance， 记得吧？后两行对比就是 quantity variance。好，那我们先来说 mix 配比这一块的差异啊。那么对于 toffee 来说呢，这怎么解释来着？这样看更明白吧，对吧？都是在 actual quantity AQ 总的销量1800的前提下，按照预算的标准我应该卖800多，而我实际只卖了600，卖的更少了啊，少了这个247是 adverse， 对吧？然后我乘以它的 standard margin 4块钱，乘以这个 standard margin 4块钱，有了。好，后边的 chocolate 呢，同样的解释啊，在实际销量1800个单位的前提下啊，按照预算的这个比例，按照标准的比例应该是卖多少？应该是卖935，而我实际卖的更多，卖了1200，超出来了也是247，它是 favorable， 但是它的 margin 比较低，就是2块钱。好吧，具体的金额我不管了啊，前面算过。好，然后接下来再来对比后两行，后两行是我们的纯的量差。这个量差有的时候不太好理解啊，量差指的是说在你既定的销售组合不变的前提下。那你看，我对比 toffee 这两个，它表示的含义是什么？都是在 standard mix 8比9的这个销售比例的前提下，对吧？那这个差异出现在哪里啊？它出现在按照预算我只卖1700个，而我实际是卖到了1800个，所以它反映的是这个总的销量上面的差异。 OK， 那么这里你要解释它怎么说啊？按照预算标准的配比，按照预算标准的配比应该卖800。好，那么 toffee 这两个我们对比看到的是什么呀？看到的是都是按照预算标准的配比8比9，对吧？按照预算的销量我卖800就可以了，而我实际上卖了847，卖多了吧？那么超出来的，我写底下了啊，超出来的47个单位是 favorable 乘以 margin 4块钱。那么后两个对比呢，怎么解释啊？还是一样的吧，按照预算的标准配比，
都是8D9，那么预算卖900就可以了，而我实际上卖了935，多卖的这35个单位也是 favorable， 乘以单价2块钱就可以了。好，那么如果考试的时候你见到它，不管是小的选择题还是大题，计算这一块呢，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按照咱们的这种方法写，对吧？只要你见到了算 mix， 别管是原材料的 mix 和 yield， 还是销售的 mix and quantity， 总之这三行列出来了你就不会错了，而且这样更容易去解释它每一组数据对比的这个含义。 OK， 好了，那么这道小例题我们就说到这儿哈。这个例题题目不长，计算量也不大，但是我真的是要求大家把这道题目算出来的结果好好的把它理解一下啊。我们这个销售的那个 quantity 量，肯定有同学理解不透彻，肯定有同学理解不透彻，自己多来看一看。好的，那么接下来呢，给大家选择了一道题目啊，这是我们11年的6月份的一道真题。我们来看啊，如果放在大题当中，20分的大题当中，这个考点它会怎么样来变化，怎么样灵活的来出现，好吗？啊，来吧，这道题目呢，公司的名字叫做 Noble， 然后我们先看它的要求。从这儿开始， A 小问呢给了12分，那 prepare a flexed budget， 让你来编制一个期末预算。什么是 flexed？ 什么是 flexed？ 期末的呀，也就是要 based on actual output， 对吧？你是要基于最终的实际的那个产量，然后依次按照它预算的标准的耗用量或者是标准的单位成本重新去核算它。那么算出来的这个 flex 这个词，我一再强调的是什么？就是应该，对吧？我们衡量的是在实际产量下按照预算的标准所应该发生的结果啊，它也是让我们接下来去做差异性分析的一个前提准备工作。 OK， 好了，这里面呢给到了12分，分值就比较大了，而且它假设说呢 the standard mix of customer remain the same， 这个 customer 的种类的组合不变，也就是说它的那个产品的销售的组合不变的情况下啊，一会儿来看。好的，接下来的 B 小问呢给了4分，分值不大。这里面说到啊，在你编制完那个 flex budget 之后呢，你自己得到了两个差异的数据，一个是 sales mix variance， 一个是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我们都讲过前面。那么它的 standard margin 我们用的就是 standard 的 CPU contribution per unit， 用单位贡献来做的啊。好，结果也给了，然后让你 briefly 看那个大写的 briefly describe the sales mix variance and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到这儿，先到这儿，先让你简要的来解释这两个差异的含义，就这两个差异的名称的含义，考定义的，一个一分啊。然后接着 identify why each of them has arisen in Noble's case， 那么后面的两分是说为什么会出现上面的结果，出现这个 mix adverse 的是什么情况啊？你想想，你先不用看题啊，咱们就自己去想，那肯定是有的东西 margin 高，有的东西 margin 低，出现 adverse 的话就跟前面的例题是一样的，那个不赚钱的东西你卖得多，赚钱的东西卖得少，是这样吧啊。好，下一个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是 favorable 的意思是说你这个销售的总量是超过了预算的，卖的是更多的，至少看到这儿我们就能够解释出来这些最基本的含义能说出来了哈。那么有可能你看完了题目之后可以结合 case 把它说得更详细一点。 OK， 好，那么接下来的 C 小问呢给了4分，也是4分啊。 C 小问这里面又补充了一个信息，说这个 restaurant manager 现在有一个方案，这个方案是什么呢？做一个half price drinks promotion， 就是我们的那个饮料半价销售。半价销售带来的结果是什么呀？后面有说到啊，就是原来正常情况下客户每下一个订单呢是点四杯饮料，你现在半价销售之后就变成了一个订单的一份餐啊，一份主餐配6杯饮料，这饮料是卖的多，饮料卖的更多，但是 margin 降低了吧，你半价销售嘛，对吧啊。好，然后接下来这里啊，
说 you have calculated the sales margin price variance for the drink sales， 关键信息在这儿，它算出来的是销售的 margin price variance， price variance 是价差，销售的价差是一个11700的 adverse。 为什么它是 adverse 啊？为什么呀？你想啊，销售的价差怎么算啊？脑子里面出现那个矩阵田字格，所有的价差应该是整个上面那一行，对吧？上面那一行是咱们随手画啊，上面这一行的价差应该是整个的田字格减去下边这一行，那么这边是 actual margin， 这边是 standard margin， 底下是 budget quantity 和 actual quantity， 对吧？那应该就是 actual margin 乘以 actual quantity 减去 standard margin 乘以 actual quantity，也就是基于你实际的 quantity， 实际的销量，然后去找实际的单位利润或者贡献和标准的单位利润或贡献的那个差，就是 margin 上面的差，是这样来算的。所以你这个地方在打折销售啊，那你每一杯饮料的 margin 它肯定是在降低的，然后又是基于实际的销量，虽然实际的销量会高，实际的销量会高，平均现在一个客户喝六杯，但是你看不到它之间的差异，我们不衡量这个量，我们就只衡量这个 margin 之间的差异，那它肯定是 adverse 的，是这样吧啊？好，那就说到这个情况了啊。然后restaurant manager 就不爽了，说这怎么办呀？这怎么办呀？这会不会导致我最终的这个绩效考核的指标特别难看？对，就是这样的一个描述啊。那么要求呢是说让你讨论 two other variance， 另外的两个差异性分析的指标。Could be calculated for drink sales or food sales in order to ensure that the assessment of the performance is fair。 那么如果要保证说对于餐厅经理的绩效考核非常公平的话，那么还能够参考什么其他的指标？也就是说能够和刚才你见到的饮料的销售的价差 adverse 和这个结果可以中和一下，对吧啊？所以最后的这个四个小问呢，咱们看完了题目，四分的小问哈，咱们看完了题目最后再说。来，回到题目上啊，题目信息还是蛮多的。说 Noble 是一个餐厅，这个餐厅呢是 opening in the evening， 就是宵夜餐厅是吧，晚上营业的。这里的数据重要啊， 6 days of the week， 一周营业六天，然后 8 restaurant and kitchen staff， 它有八个餐厅的员工。有八个叫 kitchen staff， 就是后厨的厨师啊，后厨的员工。这些 kitchen staff 呢，他的工资是按照 hours actually worked， 是计时工，小时工，计时工。It also has a restaurant manager and head chef。 那你那个餐厅经理和你的主厨这两个人呢，拿的是固定的月工资，固定的月工资4300。那也就是说这个4300一会儿是要算固定成本的。哈，那你前面的这些 kitchen staff 他的计时的工资是要进 variable cost， 这俩不一样，两回事儿啊。 OK， 接下来给到的数据呢，我们大致的来浏览一下啊。这边是预算的数据，这边是实际的数据，这里边是没有 flex 的，我们并没有 flex 的。所以 A 小问让你去编制那个期末预算，你编制出来之后去跟 actual 去比一下，你的差异性的结果就出来了，是这样哈。好的，大致浏览一下呢，销售收入呢是由 food 和 drink 两类组成的，有主餐有饮料哈。可变成本呢包括 staff wage， 这个应该是 kitchen staff， 然后 food cost， 那就是食材的那个原材料成本啊， drink cost 也是，还有一个是 energy cost， 能源的成本，电费啦等等，燃气费啦等等。好，然后减掉这些可变成本呢，我得了一个 contribution 贡献，然后减出去固定成本。固定成本呢，这里边给了两个，一个就是餐厅经理和主厨的月工资，是吧？一个是 rent， rate and depreciation， 折旧费啦，月租金啦，等等等等的啊。这里面具体的这些金额，你可以大致的看看，也可以一会儿配合题目详细的来分解它。好，底下啊，补充信息。补充信息，咱们的考试凡是出现这种
following 什么以下的补充信息，那肯定都是特别重要的，信息都得在这儿找啊。好，第一个 ，The restaurant is only open 6 days a week， 一周营业六天 ，There are 4 weeks in a month， 然后一个月按照四周来计，所以这个餐厅它总的工时、总的人工小时，你一会儿怎么样来算，肯定是要乘以它的营业时长的，对吧？你就这么乘吗？一周六天乘以一个月。一个月四周，然后再乘以你那个八个 kitchen staff 啊。好，接着 the average number of order each day 50 and demand is evenly spread across the day in the month。 那你这一个月呢，平均每天的订单是50 B， 就是50个销售吧，50个客户上门用餐吧，这样说啊。好，然后接下来第二条呢，就说到了餐厅所提供的这个餐饮呢 two meals 两类的主餐啊，叫做 meal A 和 meal B， 然后这个售价呢给出来分别是35块钱和45块钱。好，再往下有一段哈、啊、就说到了啊，不管客户是点哪一类的主餐，平均呢他会消费4杯饮料，饮料的价格呢每一杯是2.5块这样啊。好，那么后面就说到每个客户总的消费呢，要么就是45，要么就是55，包括主餐含那个饮料这样啊。好，最后给到说客户的消费的这个分类，就是他们选择套餐 A 和套餐 B 嘛，各占 50%， 各占 50%。 这道题目在后面其实并没有让我们真正的去算它的配比差，只是分析它给了结果啊。那也可以解释成在这儿我们标准的销售的 mix 就是5:5，对吧，或者叫1:1都行啊，都行。好，接下来的第三条给到的是 food 的 cost， 主餐的那个成本是占了售价的 12.5%， drink 饮料的成本呢是占了售价的 20%， 可以算的哈。接着 when the number of order per day does not exist 50， each member of hourly paid staff is required to work exactly 6 hours per day。 到这儿就说我们那些计时的工人每天是工作多长时间，那么如果他的这个销售啊，就是用餐的人数嘛，是吧，这个销售没有达到50的话呢，每个工人每天就是工作6个小时，按6个小时来计。后边 for every incremental increase of 5 of the average member of order per day, each member of staff has to work 0.5 hours, 说得快了。什么就说如果啊，当我的实际的销量超过50笔的时候，用餐人数超过50个人的时候，他会按照每一个计时的后厨的工人来加班加点，这个加班加点的比例呢是说每多5笔 order， 我的每一个工人就要多工作 0.5 个小时。在这儿 5 啊，再说一遍啊，这个地方说的有点绕口了，说的是什么呢，如果每天的这个销量、订单、用餐人数怎么理解都行啊，没有达到50的话，那么每一个计时的后厨的工人按照6个小时来工作。好，如果我的销售超额了，用餐的人数增加了，订单增加了，那么这些人要加班，加班是怎么算的呢？这个销售每增加5笔，订单每增加5笔，我每一个员工就要加班 0.5 个小时，明白？这样啊。好，那么加班的工资呢比较高，按照每个小时12块钱来计。OK， 后面的假设自己看啊，不影响。那么接下来第六个最后一个信息了， energy cost， energy cost 是可变成本啊。可变成本按照什么来核算它呢，是 related to the total number of hours worked by each of the hourly paid staff。 看 hourly paid staff 就是我们那个后厨的工人，你要把后厨的那个总的工时给我算出来，然后按照每个工时吸收 2.94 来计。这个后厨工人的总的工时，这个 hours 你要怎么算？它应该是由两部分组成的吧？一部分是按照 standard hours， 就是按照正常的预算的标准，每天的订单不超过50的时候，怎么样？每个工人工作6个小时，八个工人，一周营业6天，一个月4周，全都给我乘出来就行了。好，在它的基础上还有一个 overtime 要单独算。 overtime 单独算怎么算啊？你要看每天实际的销量是多少，
我实际的销量算出来每天是65笔，它比你标准的50笔超了，超出来多少？超出来15笔，对吗？超出来15笔，这15笔的话说明什么？表示什么？表示每一个员工每天要加班 0.5 乘以3吧，对吧？你这15个小时当中有3个5个小时，每5个小时是加班 0.5 个小时，所以乘一下，每一个员工要再加班 1.5 个小时，这样来核算。哎，挺麻烦的这道题其实啊。好了，那么就这样吧。这个 A 小问分值比较大，12分，计算也比较复杂，但是并不难啊，只要你做题的时候比较细心，应该是不会出大的问题。那么我们看答案，详细的计算大家回去可以自己再去试着去做一遍，我们就比较快的来说这里了哈啊。好的，那么 flex 的 budget， 首先你要认识到这个 flex 的是什么，是基于我实际的销量的，对吗？实际的销量在哪里找呢？这个1560是在题目当中，前面题目当中的那个表格的右侧，右侧是 actual 实际的数据，它有给到啊，实际销量按照1560个 meal 人次用餐， OK， 这样来记啊。好，这里面的 food sales 和 drink sales 这都能算吧？能算吧啊，算下来我们是有 working 的，很简单，就是用你的销量1560乘以各自的销售额就行了。drink 这里呢是按照4笔啊，就是4杯嘛，4杯饮料来记。好的，回过来，有了销售收入呢，继续往下去减各种各样的可变成本。可变成本这里比较麻烦的就是这个 wage， staff wage， 计时工人的后厨工人的工资。怎么做来着？这个我们要来看一下 working 在这儿吧。刚才我们也说了，它是由两部分来组成的，一部分是标准的预算的这一块，另外一部分是超出来的。所以我们看看啊，先来找一下 average number of order per day， 我平均每一天真正的销量是多少？怎么算啊？怎么算来着？用我实际的销量1560个小时怎么除？一个月按照4周，一周按照6天来计，对吧？除出来的话，你会发现啊，我卖的多了，我卖了65笔，卖了65笔的订单，大于50笔，对，所以会带来 overtime 加班。咱们刚才是怎么说的呀？啊，每增加5笔的订单，我的每一个工人就要加班 0.5 个小时，对吧？这里面超出来了15个订单，那么就是要加班3个小时，所以就是这个 1.5 8个员工，每个员工都要加班 1.5 个小时，好，乘以6天乘以4周，所以你额外加班的工时就达到了288。这288呢，你是要按照12块钱的那个较高的加班费来计的啊，算出来等于3456 extra wage， extra 这是额外的。那么正常按照预算的那个标准的工资是多少啊？这个9216你可以在题目当中所编制的那个原始预算期初预算当中去找，直接拿过来就行了。好，这样总的人工成本呢有了12672，那么像这个加班的工时288个小时，这个一会儿咱们肯定还要用到的啊。好了，那么翻回头来吧， staff wage 是比较麻烦的，后边的这些就按照它的单位可变成本去算都简单。然后接着第五个 energy cost， 这个又比较麻烦。 energy cost 呢是要按照总的可变的工时来记的，对吧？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288，我要拿过来了。288是我们在前面 working to 当中算出来加班的那一块，那么正常的工时是多少啊？你要在前面再单独来算一笔，对吗？怎么算来着？一周六天，一个月是四周，然后是八个工人，每个工人工作六个小时，全都把它乘出来，在这边标准的工时呢是1152个小时，再加上你加班的这个288，总的工时是1440，然后用它做吸收率的那个基数乘以每个小时吸收2.94，这样出的结果，明白？能明白吧啊？好的，那么回过来这个数据也有了，把所有的可变成本减掉，我得到了贡献，接着去往下减固定成本。固定成本没有告诉我们任何需要调整的信息，你也可以看到前面
题目当中给出来的这两列的数据，两列的数据在最后边固定成本这儿，它是没有任何变化的，不受影响的啊，直接拿过来用就行了。好，那么回过来，我们最后可以出结果，它的利润是37074。37074，做完了。那你告诉我啊，这些数据表示的是什么 ?flex 的是什么，一直在写的那个应该，对吧，实际产量下边按照预算标准所应该发生的结果。那么12分啊，这就是计算量不算小，然后自己要比较心细就行了，我就不管了。那么接下来呢 ,2B 小问。好，接下来这个 2B 小问问到的是什么，首先题目当中先让你来解释 sales mix variance 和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的含义。含义你其实照着讲义上的那个背一下或者照抄一下都行了。mix 是什么，是什么，是我实际销售的那个 proportion, 产品的比例和我的 standard proportion 不一样。那么 quantity variance 是什么，是 at the standard proportion, 在既定的比例不变的情况下，我的 actual volume, actual sales volume 不同于 budgeted sales volume, 或者叫 quantity 都行。既定销售组合比例不变的情况下，我实际的销量更高或者更低啊。好了，这个两分有了。然后接着你还要解释题目当中给出来的一个负的一个 adverse 的配比差和一个 favorable 的这个量差，是这样吧，回过来我们验证一下啊，记清了，翻一下。好，在这儿，在这儿，是的， sales mix variance 呢是 adverse。 那你现在看到这里结合题目的信息，你能看到它的原因是什么了吗？他说了有 meal A 和 meal B 两类的主餐，成本都是一样的，然后 meal B 卖的比较贵，那说明这个 meal B 它的 margin 它的盈利空间比较高。那么如果出现 adverse 的结果的话，应该是这个 margin 比较低的不怎么赚钱的 meal A 卖的更多，而 meal B 卖的更少，一定是这个原因吧，是吧啊。好，那你下边的 sales quantity 是一个 favorable, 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销售的总量增加了，也可能是等会儿我们 C 小问会看到的你那个饮料打折啊带来的一些影响。好了，那么 B 小问的答案呢，我还是想带着大家来看一下，写的比较好啊。这两个是定义，咱们过去后边说 The mix variance is adverse, mix variance adverse, 什么原因啊啊 ,since meal B generate a higher contribution than meal A, 是吧，这个 B 的 margin 利润空间比较大。The adverse variance show that more of meal A must have been sold relative to B than budgeted, 对。你这一句是一定要写出来的，就是这一句拿分，就是那个不赚钱的 A 卖的多，就是这个东西啊，说清楚。后边 since the quantity variance is favorable, 接着说这个量差是 favorable 的，那说明是什么呀？ This means that the total quantity of meal sold was higher, 对，要把这句话说清楚，你销售的那个总量是比预算高的，然后你要能再补充括号里这一句in the standard mix, 那就更好了，就是我一直在说的，在那个既定组合不变的情况下，是吧，我们实际的总的销量超过了预算的销量，行了，行了吧，可以吧，四分，这四分可真的是应该拿全了，因为咱们讲这个高级的差异性分析不就讲了这么点东西出来哈。 OK, 好了，接下来的 C 小问， C 小问不太好答，我们要回过来再仔细的看一下它的题目的描述啊，回到这儿，回到这儿，题目当中是说呢，我们那个销售经理做了一个销售的预案，怎么样来着？所有的饮料打折五折，是吧？那么原来一个客人点餐要四杯饮料，现在呢，平均一个客人点餐会要六杯饮料，这客人真能喝哈。好的，带来的结果呢，就是我们这个销售的价差是一个11700的 adverse。我们刚才也解释过了，解释过了，它肯定是 adverse 的，因为它不表示那个量上面的变化，我们看到的就是实际的和标准的贡献的变化，打折嘛，肯定贡献低，肯定是 adverse 的。好，所以我们那个销售的餐厅的经理就开始紧张了啊。那么他的要求呢是说让你去讨论其他两个差异，这两个差异是干嘛的呢？
could be calculated for, 看这里啊， drink sales or food sales， 它是把那个饮料的销售的差异拿进来分析也行，把那个主餐的销售的影响差异拿进来分析也可以，也可以。 drink， 其实我们在这儿，你想想，你想想，如果 drink 打折的话，你这个主餐会不会受影响？不会吗？会的吧，哈。有些人可能就会因为你这个饮料打折，所以更多的去买你的主餐，更多的来你这里用餐。所以呢，一会儿你也可以想想这个 food sales 它的量差的变化啊。好，接着没说完啊。In short, that the assessment of the restaurant manager's performance is fair. OK， 就是对于他的这个绩效考评哈更加公平。后面还有呢，还有说 this should be variance that could be calculated from the information provided。他说这些啊，你给出来的这个 variance 应该是能够就题目当中有限的信息能够进行计算的，所以你不能任意的去发散，你必须要围着这个题目当中的有限的数据去说。好吧，那我们先想想吧，能想到什么？能想到什么？他说的是饮料下来，说饮料的 price variance， 简单写了，说饮料的 price variance 是 adverse， 对吗？那你肯定第一个联想到的就是饮料的 volume variance 吧，很有可能是 favorable， 对不对？它就是 favorable， 就是一个 favorable。 好，你翻回来啊，去看我们 2B 小问给出来的这个信息，回到这儿来看一眼，这两个组合起来就是我们销售量差的那个总额，对吧？这里面虽然 mix 是一个 adverse， 但是它很小，而 quantity 总的这个量差，纯的这个量差 favorable 啊，就说明我们的销量其实是增加的啊，这算是一个吧。然后你还可以把这个 food 主餐的 variance 算出来。还有什么呀？我们还有一种拆分方法呢，就是把它拆分成计划差和执行差。但是计划差、执行差是我们要到下节课才讲的，高级性差异性分析的第三种啊。OK， 那么我们就来看一下 C 小问的这个答案。OK， 他给出来的第一个 drink sales 就是饮料的这个差异的分析啊。我们要看文字了。As well as the price variance for drink sales, the sales margin volume variance could be calculated. 能看懂吗？他说你既然前面给出来的是销售的价差是一个 adverse， 那么同理我销售的 margin 的量差就也可以被算出来，而且算出来之后是什么样的结果呢？或者说算的是什么呢？后边大括号的解释一直到这儿吧，都是在说它这个量差是什么。 This will examined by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standard volume of the salesThat would ordinarily be expected for this number of order. 这是什么呀？这说的不就是按照预算的那个标准我应该发生的销量，那就是在实际销量啊，在实际销量1560个单位的情况下，按照预算的标准一人喝四杯，这样来记的。跟谁去比呢？跟我实际的销量去比，实际的销量是按照一人喝六杯算出来的，对吧？啊，这个基本的差异性分析，你要是有点倒不出来的话，自己画图去写小公式，也能把它搞明白，也能搞明白。那么很明显，在这儿都是基于实际销量1560个单位，那我每个客人喝的更多啊，那我这个饮料的 drink， 我这个 drink 的量差，它肯定是 favorable。能听明白吗？能听明白吗？再说一遍啊，都是基于实际的销量1560个单位。原来一人喝四杯，现在一人喝六杯，对吧？那肯定我这个饮料的量差是 favorable 的，这不就是一个去补充去给 sales manager 做绩效考核的依据？所以第一个我们要补充的就是它，在这儿啊，这条线补充的是它。好，然后接下来这有一个补充说明，你可能看不懂，因为咱没讲，就说我们还可以把销售的这个销售的价差是 adverse 的啊，是特别惨的 adverse 的，可以把销售的价差进行拆分，把它拆分成 operational and a planning variance。 我简单说吧，下节课再学你可能更清楚啊。
planning operational 我们叫做计划差跟执行差，凡是由于外界的不可控的因素所带来的差异我们都叫做计划差，不可控的呀你不能够问责我们的管理层，对吧啊？那么 operational 的叫做执行差，执行差是这些你真正可控的因素带来的，所以在做考评的时候只关注 operational 这一块，而 planning 的要把它 pass 出去，这样也是一种拆分。底下补充文字自己看。好，接下来的下一个 food sales， food sales 主餐的销售啊，那么在底下这块说出来的就是说你的饮料在打折，对吧？这个打折的行为呢有可能会它会导致更多的人来用餐，所以虽然 drink 在这儿变成了一个 loose leader， 他自己亏钱赔钱不赚钱，但是 food 这一块 food sales 在一块可能会见到一个特别好的结果，可能就是一个 favorable 的 adverse 了，这样也会把你前面的那个 adverse 给它中和掉，行了吧啊？后边的文字的思路就是这样。最后的 note 呢就说到了这里面你只需要 mention 提到两点就行了。OK， 好了，讲完了，这是我们一年的一道真题。那我们在这一块咱们主要要讲的知识点是什么？是针对销售的差异性分析的高级的这种啊，叫做销售的 mix 配比差和 quantity 量差。 sales mix 销售的配比差是什么？跟我们原材料的配比差是一样的，就是指我们多种产品组合的那个既定的比例被打破了，实际的销售的比例和标准的预算的销售的比例不一样。 OK， 我们两道题目见到的都是 adverse， 都是那个不赚钱的东西卖得多。好，然后另外一个呢 sales quantity variance 它指的是什么？我一直在强调的是说它是在既定比例不变的情况下哈，我那个实际的销量不同于预算的销量，可能卖得更多可能卖得更少，所以呢你也可以把这个 quantity 叫做销售的纯量差，纯的量上面的差异也可以。好了，那么这节课的内容就到这儿了哈，然后我们下一节课会继续来学习第三种计划差和执行差。 OK， 谢谢大家。